7场决赛，洛杉矶道奇对阵多伦多蓝鸟。空气里全是1993年乔卡特的回声。11月1日晚，历史想重演，却被另一只蓝鸟钉死在墙上。首局，道奇先发钻石弗拉姆博尔对小布莱克3振，斯普林格偷2垒被抓，双方各吃1次手棒安打，谁也没得分。第3局，道奇依旧0。蓝鸟却突然点火，肖黑刚从伤兵名单归来，第2打席就量好球后逮住一颗红中速球，球像被拉链拉到中左外野，卢卡斯在警戒线前起跳，皮球砸墙弹回，硬是被他捞进手套，保住0。下一棒，特纳软软一推左场2 for 2，蓝鸟故意保送他。面对跑不动的波肖，结果波肖把滑球扫到中外野深远，埃德蒙回头狂奔，球越过他头顶，落地瞬间弹进观众席，3跑归垒，3-0。蓝鸟球迷把椅子举过头顶，像1993年那晚一样。道奇不甘，第7局下，史密斯被保送，埃德蒙高飞牺牲打。追成3-2。第8局，猛西把3-2的指叉球等在腰部，球棒一抡，右外野看台直接炸裂，4-3。蓝鸟球迷安静了3秒，继而发出更大嘘声。第9局上，道奇替补游击手罗哈斯1个月没出场，面对蓝鸟终结者萨维奇的滑球，他往后退半步。球挂在打击区中段，罗哈斯把球杠到左外野第2层，4-4。全场蓝鸟球迷集体捂脸。罗哈斯绕垒时把头盔甩向本垒板，像要把过去30天坐冷板凳的怨气一次砸光。第9局下，蓝鸟2出局，赫尔南德斯想学梅斯飞身抢接，结果撞翻自己左外野手帕吉斯，球掉地，帕吉斯顺势把赫尔南德斯压在身下，裁判愣了半秒，宣布接杀生效，维持平手。解说员笑到破音，我现在是船长。延长赛第11局，道奇捕手史密斯对蓝鸟牛棚左投努涅斯敲出左外野阳春弹，5-4。道奇27年首次在客场领先。蓝鸟最后一击，冠军守备，内野全部前移，史密斯滚地球砸中，投手丘弹高，2垒手拉德翻身踩带，封杀跑者。中场前，蓝鸟1垒手格雷罗还回头找1垒带，脚在半空，裁判大喊 out。全场蓝鸟球迷瞬间石化，道奇板凳冲出，投手丘上，弗拉姆博尔把球高高抛向夜空，球在多伦多11月寒风里划出白色弧线，落在本垒后方草坪。当年乔卡特一棒让洛杉矶心碎，如今道奇在同一片草皮，用史密斯的第11局阳春弹完成复仇。中场比分5-4，道奇背靠背世界冠军，队史第8关。罗哈斯被队友举上肩头，猛西把香槟倒进他嘴里。大谷翔平站在场中央，对着看台比出2-2连霸。蓝鸟球迷沉默离场，留下满地蓝色碎纸，像一场没下完的雪。多伦多天空飘起细雨。道奇巴士缓缓驶出罗杰斯中心，车窗里，罗哈斯举起冠军奖杯，奖杯反射的灯光在雨里碎成千万片。岁月轮回，11月1日夜，洛杉矶把那片蓝色噩梦彻底翻篇。谢谢观看，别忘了订阅，更多精彩内容即将上线。